第一步骤、第二步骤、第三、第四步骤。所以在写的时候，你看一下最后的那一句话。一般我们在写线性规划的题目的应用问题，最后那句话就是我要假设了。他问你什么呢？需要租借几辆小货车及大货车？几辆呢？那就是一个是 S 辆，一个是怎样 Y 辆。所以我先假设。 我先租借小货车 S 辆，然后呢，大货车好 Y 辆。接下来我们看看题目给我们的条件的限制，小货车有几辆？几辆？8辆。所以我的 S 的范围。 它在0跟几之间？0跟8之间。大货车有几辆？5辆。所以我的大货车是在0跟几之间？0跟5之间。这个题目老师并没有像之前一样用画表格的方式，因为它比较不像我们之前所谈那个，比如说种不同的那个农作物的一个情况是不同东西的一个情况哈。所以有时候你可以直接去做一个不等式。 那再来，它要运几吨的废料？35吨，对吧？那小货车一次可以运几吨？3吨。所以我如果 S 辆开出去的话，那就是3S， 这么多的那个废料出去。然后大货车的话，一次可以运几吨？6吨。所以我 Y 辆出去的话，我可以运几 Y？ 我可以运6Y。他说要载几吨的废料出去？35吨。 请问你，它要大于等于35，还是小于等于35？大于还是小于？一定要大于。你如果小于的话，最多刚好到35，那其他就是怎样？不足35。所以我最小至少要35，所以要大于等于35。好，那谈完这些限制之后，还没有其他的限制？还没有其他限制？有个11，对不对？11什么意思？驾驶，总共有几个驾驶？11个驾驶，所以我如果借小货车 S 辆、大货车 Y 辆的话，那这2辆加起来总共只能够几个人？11个人，所以可不可以超过11？不行，所以 S 加 Y 要小于等于11。好，再观察一下，还有没有哪个数字我们没有写到？哦，600元跟多少元？900元，所以那600跟900是我要花的钱，对吧？所以这是我列出来的2元一次不等式。 那接下来就是我的目标函数。目标函数，如果我借小货车 S 辆的话，一定要600元，所以我要花费600S。然后如果租借大货车的话，一定要900元，我要花掉900个 Y。所以这个我要找出他们的最怎样最小值。我当然花的钱要最少是最好的，对吧？好，所以开始来处理了哈。 好，列完之后，1、2、3、4个不等式要来画图。那前面0跟8、0跟5这个都是直线，一个是水平线，这比较单纯。那我们画这2个，所以我来定30加上6Y 等于35。好 ，SY 的坐标 ，S 若定它等于0 ，Y 多少？6分之35。Y 若等于0 ，S 等于3分之35。好。 在这边，我发现各位在写应用题的时候，有一些同学还蛮不错的方式，就是说，他觉得我如果找截率点不是整数的话，我想办法找整数点。那想办法找整数点有几个方法可以试的哈。你 S 等于0不行，那我 S 等于1好了。S 如果等于1的话，减3 35减3 32不能是整数。2的话呢30几，6的话一项过来29也不行。那3的话呢9一项过来多少？ 26也不行，那再来4了，4 32，一项过来呢，23不行，5呢，15过来20不行，6呢6 3 18，17也不行，7 3 21，14也不行，再来18 11可以吗？不行，10呢不行，9呢不行，所以有没有办法？没有办法刚好找到我们要的整数点，那这时候怎么办？ 啊，那就是用这种方式了哈。那有时候我们在找的时候，可能可以找比较那个小的时候，我可以找得到，这是一个导论的方式。
那再来没有办法了，那我就是取这两个近似值就好。再来还有另外一个是 s 加 y 等于多少？11，那这个应该有了哈。s 等于 y 11 ，y 等于0 s 等于11，还有一个 s 0到8 ，y 等于0到5。好，那 s 0到8 ，y 等于0到5，所以它也都是现在第一象限。那35大概是12左右，这个大概是大概6左右，所以这个12，这12多，这11，这6，所以大概我们用6当做一个单位来画图。你要画图的时候呢，画的越大呢会越好哈。所以我这样算一个6，这一个单位大单位是6，所以这是12，这个单位是6，这是12，这个是6，这是12，这个是6，这是12。好，当然我们等一下用坐标了哈，等一下先写下来。s 等于0，y 等于35，大概有没有到6？6/35有没有到6？有没有到6？没有，所以比6小一点点。好，落在这里。y 等于 s 等于35，有没有到12？还不到，所以很接近12，所以落在这个地方好了。好，那第一条直线我先把它画出来。有等号，所以我是画实线的哈。好，这是第一条直线。那这个坐标我们把它写一下，这个坐标应该是 s 等于0，y 等于6/35。那这个坐标，是s 等于3/35，y 坐标会等于0。这一条直线是3s 加上6y等于35。好，记得你画完直线，你把那个直线放直线了。第二条 s 等于 y 等于11，12在这里，所以11的话比12低一点点，落在这个地方。那这个是3/35，跟11谁较大？3/35跟11谁比较大？3/35，所以11我们写前面一点点。好，这条线再画下来。没办法画得很正哈。这个是 s 加 y 等于11，这有没有交点？有吧哈？可是这个交点是不是我们范围要的？我们先不考虑哈。我们把 s 的范围 y 的范围找出来 ，s 大于0，小于8，这6，所以这是12，对7，大概8落在这个地方。好，所以我如果8画上来的话，这是 s 等于8的范围，那跟这两个都会有交点吧？所以想想看 ，s 如果等于8，这个点多少？这一条线是8加多少？383。那这个点的坐标呢 ？s 等于8，y 坐标多少？83多少？24。你这样过来画多少？11，6分之几？11。就写过来一点了哈。这个点坐标我们画它下来，这是8，然后6分之11。好，再来是 y 大于0小于5，这是6在这里，所以5的话6分之35是比它还要大，所以我举出来的范围大概是落在这个地方哈。这个是 y 等于几 ？y 等于5。好，图形注意了哈，这里有1个、2个、3个，有这么多个交点。好，我们先把我们的范围找出来一下。第一个条件，30加6y 是大于30加6y，这一项是大于，所以是这个方向上来。然后 s 加 y 是小于，所以我现在是包在这个范围里面，对吧？我现在是包在这一块里面，包在这一块里面，我 s 要大于8，小于8在这个范围，所以又把它切过来了。然后 y 要小于5就切下来，所以实际上是这一块，到这里，几边形？它是几边形？4边形哈。我们把这几个点描绘一下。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，我要的是这个4边形。好，你在纸上作业的话，应该可以画得更准确一点哈。所以这个4边形里面，这两个点我知道，这两个点我要写一下。这个点的坐标应该多少？我们知道 y 是等于5嘛 ，y 等于5的话，对下来这一条 x 多少 ？s 等于6。那这一个点的话，我 y 坐标会等于5 ，y 坐标等于5 ，s 等于多少呢？6、30、35，所以 y x 等于3分之5，所以1、2、3、4，4个点坐标我是不是都找到了？对吧？
我4点我的坐标都找到了哈。所以我们把目标函数 fxy 等于600个 s 加上900个 y， 好，我们把 sy 的坐标还有600s 加上900个 y， 好，总共几个点呢？4个点，5/3，5第一个点，再来6，5第二个点，再来83，再来8，6/11带进去。3/5乘以600的话，3个600约是200，200乘以5，1000乘以5945，4500，1400，1500，5500。那这里呢？这是65哈，3600哈，然后再来4500，所以8001，好，再来83，再来多少？4800再2700，7500，再来，这是4800，那这里呢？1660，所以应该是6450。好，所以我们发现哪一个最少？这一项最少，对不对？可是这一项它是不是整数？糟糕，那不是整数。你可不可以说我再5/3量？不行，所以我们找最近的整数。好，那整数点怎么找？这是 s3/5，所以 s 一定要往右，对吧？往右才有整数，所以第一个整数点应该是多少 ？s 等于2 ，y 等于几？2等于5。好，我往右找了一个整数点，所以这个是最小值。那我取 s 等于2，y 等于5，那我的 fxy 等于600个 s 加上900个 y， 会等于这是1200，然后呢4500，所以5000几，4700，对吧？可以得到怎样？最小值。好，再讲一次啊，这边我们算的是最小，可是它不是整数。那我的 sy 一定要整数，这是不能说我要租2/2量的，或者是5/3量的。所以图形画出来的时候，因为这个水平线是 y 等于5，所以我要在这个区里面呢，我直接把 s 往右找就可以了。所以 s 等于2， y 等于5找出来。当然有同学想，那我可不可以往下？往下的话 ，x y 要等于4嘛，因为这是5，那往下就要等于4。那一样在这个区域里面，如果你的图画得够准确的话，就是说每一个点坐标，如果这个来讲的话，大概1小格可能用0.2公分或者0.5公分去画的话，格子点就是我的整数点。所以只要跟这个区域相邻的整数点都算。那你目前老师画出来的图的话，可能这个点是最接近的啦。那如果你要取 y 等于4的话，那就往下取的话4，这一点来取，然后 y 等于4，4×6=24，这是11，所以是11/3，还不到4。所以我们去取2跟5这个点。所以题目要怎么写呢？跟着答案怎么写呢？他问的是怎么租借几辆小货车、几辆大货车，节省费用。你的答案最后要写哈。应用问题最后的答案一定要写清楚。我要租借小货车2辆，好，大货车几辆？5辆。然后呢，费用最省2000，等等5700元。我的费用最省5700元，可以找到我的范围。所以应用题的做法是这样：第一个前提不等式，然后画出可减解区域，然后再去代值。代值如果它不是整数点的话，找相邻的一个整数点。